啊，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。啊，我看到那个很多的大吊扇堆在那边，身上都湿漉漉的，湿漉漉的，啊，好像那个湿漉漉的是有点凉的感觉啊，湿漉漉的啊，哦，你已经拉出来了很多，然后今天已经开始安装了啊，湿漉漉的知道。啊，那你说知道了啊，拉出来了很多啊，知道了，要拉出来了。啊，今天开始安装了啊，啊，好的。啊，今天开始安装了，嗯，那应该呃要注意保暖吧？你说那要注意保暖吧？那要注意保暖吧。哎，是啊是啊，啊好，那就这样啊，就告诉这个信息啊，已经开始安装了啊，拉出来了很多了啊，好，好的，好的。嗯。